本钱王帮你洗分觉得很麻烦，可能呢，但对于我来说一点不麻烦，还是很方便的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的水壶呢，因为小孩子呢不可能哇拿那个水壶很重的很重的，但是你水杯呢，如果你拿下去，那么好像这样做好像哎呀不方便了。 OK， 那我有方法了，就是用那包啊，一个包两个包三个包捡出来，咁啊，呢度有得喐动啊！你看，你看我，我真的很，我什么都想得抖出来啊！你看我，嗱，啊，这样就装水出来了。咁然后呢，将佢移过去，吓、啊，没有浪费我们的力的。如果张台这么高，咁啊，我个人呢这么高没关系，咁啊，我不需要这样弯的，我这样站起来，这样，你看哈，这样就装水来喝噶啦。嗱，你看我咩？还有我当我不要的时候啊，完全就不用力的，它好好的我加点水可以放进去就可以了。 OK， 那个示范告诉你了啊，我也告诉你了，这种还有另外一个示范告诉你们，我们每一家人呢有个水壶的，那种水壶呢，以前我买个水壶呢是暗的暗的，哇真的很吃力的，这手指按得痛得按得一不得一杯水出来喝。咁后来我就一听我发明了，咁啊，喺度我就我有两个水瓶，我买两个成个小的 ，OK， 咁啊，怎么买呢？买两个小的，咁啊很方便的。为什么很方便？呢两个小的水壶呢，就是讲，不过唔够一天，他就觉得他冷冷的，啲水好像冷冷的，不够热的，为什么？哎呀，麻烦喎。它怎么快冷了？我想冲一点热的东西，觉得没有效率。后来就这个 good idea， 咁啊，怎么 good idea 呢？嗱，我告诉你啊，那个 good idea 就是，我坐下来跟你说一下先。其实很简单啊，咁啊，当我呢买了那个水瓶的时候呢，我就觉得它不够暖，所以我觉得人都要穿衣服啦。咁如果我帮个水瓶穿嘅衣服，会唔会比较保暖呢？咁我自己 try 咯，咁啊 try 啦 ，OK， 就很简单，我就准备一条绳子，啊，还有准备一条 T 恤，还有，你想美观，好像我很爱美，所以我就准备一条漂亮的衣服，啊，衣服嚟的，真的，我都很随便，很省钱做人的，然后我将呢条衣服咧带开啦。啊，剪个四方形先。哎呀，这把剪刀不够锋利，没关系。有没有教过你们学剪刀的磨 ？OK， 我们剪东西就剪过去，但是我们磨东西的就跟它相反的。咁啊，磨过来，最那边尖的不用磨，这边切切的磨过来，怎么磨呢？哈，你可以按住这里，哇，这边就是要它的。钝了个地方全部重新切那边重新刮起来，那把小刀来源我做东西很方便的啊，咁啊，哇，我看下啊，看下先，哇，你听一下啊，刷新了，就证明它很锋利，哇，很好，啊，等我剪过 T 恤过去 ，OK。这个 T 恤剪过去，哇，我把剪刀用到剪里断了，垂掉没止，很省钱哦，很省钱。咁啊，然后呢，我将个水瓶怎么包呢？哈，咁啊，水瓶好像我们穿衣服，其实很包水瓶来说，看你自己喜欢的比赛，其实不需要教我的，有你自己喜欢的怎么包怎么，因为好像我们穿衣服这样，好多款式不一样的，其实你可以。包出来也是一样，系不同嘅方式嘅。咁啊，我将它，我自己有我自己嘅方法，所以你自己可以 design 你自己的方法，没问题的，不需要照住我嘅，就是这样。我嘅方法就是这样，将呢度，将呢固定它，它比较容易，容易啊做出来。OK， 嗱，我呢。我也就剪你，
剪一下，不是一定意见我的，因为我觉得包一个东西来说，好像李木这样，好多个方法的包法不一样啊。但是你包那个水壶也是可以很多千变万化的，不是一定意见我的方法的。所以我的方法就是很随便，你教不教也没问题的，你可以 decide 出来的，看你怎么想，你自己的构思你的方法的啊，很简单的。我的方法就是这样啊，将那条衣服那两边剪一个破洞，然后咁样啊，然后那咁样绑住它啊，绑住它啊，要固定它，对，要固定它。如果我觉得一条衫不够暖呢，我就啊可以加多一条啊，加多一条。怎么加呢？啊，那条就是，我喜欢美美的 ，OK， 然后我剪出来。我很喜欢 design 省钱的，不用浪费我的东西，不用特别买一块美美的布，随便一条啊花衣服的布我不穿了啊 ，OK， 好美了，那条花衣服好美了，咁然后将它啊落啊，以我的需要，咁啊剪出来先啦，啊。其实包水平来说呢，看你自己怎么啊 decide 它，不需要一定意见我的，用你自己的方法，可能你给我更好了，不一定的，就是很简单啊。我觉得啊，我一条不够暖，我就包多一条给它，好像覆住它，令它暖暖，好像增加它的暖的啊，就是这么简单啊，很简单的包啊，我包第一条先。我给他个麻烦出来先，OK， 好啦，我很随便，我怕浪费你们时间。如果我特别弄得很好嘅，就变咗很浪费你们的时间。因为 design 呢种东西来说咧，不一定完全教我的，因为我用我的方法，我用我的处理嘅方法，可能我教你，你也不懂。就是靠你自己的想的方法，也可能好过我也不一样的啊，因为每一样东西有它的千变万化的啊，因为我趁着很短的时间先告诉你，明明等一下很浪费你们的时间，所以我带了给你看到我自己怎么做出我自己啊，我那个水壶啊，给他穿一条衣服啊，令他特别美呀 有点美感啊，保暖啊。哇，什么都要有，因为我也是很爱美一种人来的，好我就是这样啦，咁啊，然后咧，不浪费你们的时间，我都怕，因为我做视频来说咧，我觉得有啲时看人家的视频，看到我自己都很闷，所以我都感觉到会不会给人家感觉很闷呢？所以我就不如尽快做，唔好令到人家看到很闷啊，转啊，变成。我觉得自己都有一种坏习惯嘛，所以希望你们呢，比较快的速度看到我怎么包那个水瓶呢，咁啊知道呢，落你知道我怎么包呢，令到它可以连喝水的时候不会高瓶水冷了啦，所以就很简单的就看你怎么做你的 design 就看你怎么做你的 design 的，因为很简单的啊。其实好像那道姐我真的要快很紧张，我要看人家的视频，没有耐心的时候我就觉得自己不要犯这个毛病，等一下给人家看到很慢，等一下又没有看，好像没有看到我那个好的方法，好像自己觉得个心里面好像不舒服这样咯，所以我告诉你就是很简单，我就是很简单的还跟这样环境的，好像其实你沙盘绑不绑也可以，只不过我也是喜欢，不如整齐一点，好像裙子嘅裙子嘅款式给你们看到，你记得吗？那个视频如果你想包得更美嘅，可以，你浪费多点时间。如果你嫌呢度很长的，也可以这样，很随便的。你看我，你围住这边，OK， 围住这边。剪出多余的，因为太长，就变成个水平顶住不舒服就是这么简单
如果你包有时间，我当然我不想浪费你们的时间了。如果有时间，我真的弄得它好美出来，就是这么简单了。如果我们装水的时候就是这样，装满了，然后就是，如果你用那种水壶，我觉得好过用那种昂昂的水壶。为什么？因为它比较方便啊。好像我这样啊，我装水的时候，我比较靠近边边的，根本不怕。我拿一个兜兜，很矮的，不过那个暂时没有，拿着矮矮的，好像啊，这个，比较矮的，比较矮的啊，比较矮的，很容易控制的，不会掉下来的。那么装水的时候，这样往这边的，这样，OK，那么不用吃力，很方便，不用吃力。所以如果那瓶水，如果我们怕对你们说。如果我唔用这个方法煲出来，至少我呢壶水最多暖5个钟、6个钟，它就不滚噶啦，不热的啦，不太热。如果我这样煲住，我试过，差不多1天24小时都可以保持的温度。12个钟头，它如果你的水没有动过它，可以我试过一整晚到明天，个壶水也蛮热的。所以用这个方法就像这么简单。以前好多人都说，为什么他们不喜欢用？可能他很容易冷，他觉得上了瓶水，等一下冷了就没，好似喝冷水一样。所以他对他没有信心。当我用了咗之后咧，very good。为什么？以前那种很用力，很吃力，好辛苦，先昂杯水。所以我用那小小水壶就很简单，你放一个。盘子不会掉到个台底的，你放在边个台边的，然后放个水瓶那度，因为怎么推都不会掉下来的。OK， 那么我们装水的时候就是这样，很简单，按住这边这个台边的啊，咁啊装水啦，啊装完水就这样，完全不用吃力的，很方便的。你觉得好不好用？OK， 如果好用啊，谢谢你们哈，拜拜。